所以如果你想要用这个产品来协助猫咪的就医紧张的话，有没有人可以想出要怎么样让它不要只跟就医情境连接？有没有人用过芳精霜？它不是费洛蒙，因为常常被混在一起。比较常见的是这个喷雾罐，小罐大罐，它跟降低焦虑、降低害怕感有关。那特别提一下，就是喷雾的使用或者是湿纸巾的使用，很多人会配就医，很多猫咪从此以后就讨厌那个味道，因为它只在负向情境出现，然后猫咪就完全不行。所以如果你想要用这个产品来协助猫咪的就医紧张的话，有没有人可以想出要怎么样让它不要只跟就医情境连接？提早开始喷，提早开始喷，还有吗？你可以想到更广。很好。平常就有在喷，对猫咪来说，这个味道是一个熟悉的味道，然后它出现很多次在正向或中立情境中，只有偶尔出现在负向情境中，它就不会觉得出现这个味道就完了，等一下又是要去医院了。很多饲主都用成这样，然后最后这个产品就完全没办法用了，因为猫咪会觉得超级无敌紧张，就违背了这个产品本来应该带来的效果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费洛蒙比较少发生这种负向连接，也许是因为费洛蒙